哈喽大家好，我们见面了，我是吃货小伟。今天我们来拆一个顺丰的快递，这个是生鲜食品，打开来看一下。这个冰袋已经化掉了，今天我们就来吃一下这个椰子冻黄金椰粒版，这个需要冷藏也可以加热。收到快递如果不着急吃的话，可以先放到冰箱里面冷藏个几个小时，会更好吃。不添加香精色素防腐剂，不知道说的是不是真的。这两个椰子冻呢是68块钱，这里还送了一个挖肉勺，用来挖这个椰肉的。先放一个到冰箱里面看一看，过几个小时会不会更好吃。这个盒子有点压得变形了，所以才决定要吃它。这个椰壳跟一个碗一样，把这些东西吃完了能不能当碗用啊？看一下这里面有什么。这里有一包椰浆，一个小勺子，这个是啥，还一包黄金椰粒，应该就是烤的那个椰肉吧。打开来看一下，这个椰子味很香啊，看一看里面就长这个样子，跟果冻一样的。先尝一下吧，这种感觉真的跟果冻一样，怪不得叫椰子冻呢。尝一下，啊，这个椰子味很香啊。加点这个黄金椰粒进去，先尝一下，这个椰粒很香啊，加进去应该会更好吃。再加一点椰浆进去，全部加完好了。这个椰子饭还是挺不错的，加了配料进去，不知道味道又如何了。先来尝一下，这个椰粒加上这个椰冻啊，简直了，好吃。把椰肉吃完之后，可以用这个瓦肉勺把这个椰肉也给吃了，看起来非常的 Q 弹。椰子的香味非常浓。感觉分分钟这一碗就能吃完，要不要来一口？哇，快吃完了！现在我们把这个瓦肉器给洗一下，来吃一下椰肉。这个玩意儿要怎么用啊？应该是这样吧。先刮了一点，我们先来尝一尝，就刮了这么一点，吃的非常香。越嚼越香，这个椰肉，这个椰肉真的是很好吃啊。那么好吧，今天这个椰子冻就先吃到这儿了。喜欢的朋友可以关注一下，如果什么建议或者意见的，可以在评论区留言或者私信给我。那么好吧，我们再见吧。